在家里，我有两个特殊身份。第一，我是家中唯一的命根子。第二，我还是老妖。没错，相信在各位的印象里，老妖在家中通常有一些特权，何况还是个命根子。比如，好吃的让他先吃，卡到时间电视让他先看，吃餐馆坐计程车轮不到他付钱，看到喜欢的东西只要撒个娇，人家就会买给他。如果你们以为我也是这个样子，那我告诉你，错，我就最不会撒娇了。从小我就不懂得怎么拉下脸撒娇去争取我想要的，所以在我童年的幼小心灵留下了很多遗憾。人家隔壁的小男孩都在玩无敌铁金刚，而我却只能玩姐姐留下来的芭比娃娃。哎，你们评评理啊，男生玩芭比娃娃能看吗？还有，小时候我那个年代有一种舞狮合体圣战士，哒啦啦啦哒啦啦，将五只狮子变形后可以组成一只霹雳无敌帅的机器人，但偏偏我就是少一只狮子，合体合不起来，都被同学笑说是跛脚机器人的。还没有完呢哟，想跟爸爸要一台遥控汽车，还没开口就紧张到哭了出来，结果也是不了了之。唉，同样是衣食无缺，但看着别人家的小孩要什么有什么，而我却样样得不到，这个问题让我一直很困惑，直到我出了社会才慢慢的体悟到，原来我们想要的东西不但要敢要，还要知道怎么要才要得到。撒娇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。俗话说得好，没吃过猪肉也看过猪走路。虽然我还没有结婚，但看过的例子也不少。很多伴侣在遇到争执时，总是急着找理由讲道理。错！记得我的表哥表嫂，一次为了家中的狗大便谁清闹得不可开交。在那表哥脾气来准备动手的时候，注意，当这一巴掌还没有赏下来之前，你都还有挽救的机会。此时只见表嫂眼明手快，后发先至，好好好，老公，哎呦，人家只是今天比较忙，好了，还是我来亲了，就不要生气了没？好，相信我，只要你肯这样做，再强再硬的男人都会软掉。我是说脾气啦。结果你们猜，最后做头大便谁清？啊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我来清了，你去休息。是我表哥。我发觉，懂得撒娇的女人，可以让她的男人觉得自己是世上最棒的，进而造就出成功的男人。相对的，男人撒娇，女人也得投降哦。当我跟女友出门逛街，除了我会紧紧牵着她的手，避免她乱逛、乱买东西之外，我还会告诉她：“亲爱的，哇，你今天穿的衣服好漂亮哦，真希望你为我天天穿着它。”不用洗也没有关系，相信我，她就不会老吵着要买新衣服。还有，也要记得称赞他的头发，他才不会老想着换发型。各位，你们知道吗？女孩子们少染少烫一次头发，可以少让几张小朋友离家出走吗？多划算啊！当他生气的时候，身为男子汉的我绝对没有第二句话。亲爱的，我告诉你，你说的永远都是对的。接着温柔地亲吻他的樱桃小嘴，他就不会对我碎碎念，还帮我做到事业甘愿呢。所以，只要我们懂得撒娇跟体贴，幸福的家庭就在我们身边了。
工作上也是一样的哦。当我做错事，老板开骂，过去我只为立正站好，呆若木鸡。结果换来的是老板越骂越起劲，越骂越开心。错，再一次。现在我学乖了。老板，我知道错了，经过您的开示，我就知道以后该怎么做了。就不要生气了嘛，哈、遇到厂商价格开太高，用尽我所有谈判技巧都砍不下来，我就会使出杀手锏。喂，王董，哎呦，你开这个价格，你们帮帮忙，这样子我还搞得下去吗？拜托啦，爱你哦。正所谓一匹天下无难事，通常这样我就过关了。撒娇绝对不是示弱，而是一种积极又委婉，有点耍赖又有点可爱，争取主动权的沟通方式。在家中我们懂得撒娇，家人感情越亲密，工作中懂得撒娇，做事能更得心应手，生活中懂得撒娇，也将能够处处逢源。而撒娇的诀窍在于不做作、不恶心，并外带一些幽默感。而这些关键都掌握在我们的脑袋跟嘴巴里，只要我们勇于尝试、勇于练习，任何人都可以成为专家。所以未来啊，如果有来宾来到我们演讲会上，各位一定要努力的撒娇，把他们留下来，这样我们的国际演讲会一定能够越来越壮大。主持人